我们还未完成拼好的生日家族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看里面看不到，呵呵呵。睡觉的熊熊。我们把厨房摆在3楼。这放，先放这好了。我可以拿起来拍里面。好，等一下，你先大概等一下。你知道还有冰箱吧？你把冰箱放这，还有一个微波炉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，等等，冰箱、厨房跟洗衣机。9点。我先用这好个。了，继续摆。妈妈还在睡觉吗？这摆这些，好，先讲这样，我找不到。没有啊。还有，里面的太乱。这样太窄了，这个都用不到。好，我教你一个小妙招，把这个用成这样，然后再把冰箱放回这里，然后把这个放在这，这样就有很大的空间了。我们客厅需要的东西有电视柜、电视还有电视柜。对，这是电视柜，都可以打开。嗯。再来是我们的沙发跟圆茶几，茶几、沙发，对，还有电话的，就是放电话的架子跟电话机。这是电话机，可以拿起来接听。还有这个，里面有电话簿，只是不方便拿出来看。这些是客厅基本配备。好了，把电视摆进去，然后沙发、茶几。等一下，我要说，这个放哪？哎，等一下，我发现一件事情，这样会挡到门呢。哪里？还真的。那我们就把它放，还有书桌跟小柜子怎么办？没地方摆。那我们就把它移过来这里好了。我来试试看。这个。就让它插进去，要插进去才有。好了。这样就有空间可以摆书桌喽。对啊，这样子他们就可门也以进不。会挡住。开始。好，我们要摆在这里的2楼，然后摆床、主卧床室，跟对一，个床头柜。嗯，看起来空间还蛮小的，你可以装到怎样的程度呢？对啊，令人期待。哇，快没空间了。后面其实已经满了，对啊，都没有空间怎么办？从后面看，好，已经满了，非常的满。我们来摆看看吧。现在小孩又要教大家技巧了。对呀，先拿出来，还有一个床，这先放这好了。这可以睡上2个人哦。相当这个可以摆，看啊，这里上下铺很难摆。再来是床，我觉得床可以摆侧边，看看这样刚刚好。然后铺上床垫，对，铺上床垫，以及大家的床头柜放在中间。然后再放这，
觉得这样子会挡碍到他下床吗？对，那这样好了。好了，这样空间就变大很多了。我觉得可以摆在中间。有时候吃饭的时候也可以看到。这里可以。我再需要改造一下。好。可以来吃宵夜。对。抽屉忘记放。就可以直接坐在地板。可以直接坐在地板。小和室。好。完美。我们这3栋的其中1栋已经完成喽。有一个小卧室跟一个客厅，还有书桌。我们的椅子有这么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再来后面这一些几乎都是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哇，这是儿童椅，儿童椅，还有2张桌子。让我们森林家族的人物真的非常的多，有10个人。所以你光看椅子就可以。我们要这么远，还要后退好对啊，才能看哇到。哦，对，你就知道我们的人有多多了。再来摆一下我们摆在中间那层楼的2楼。啊，这个我们要做一个餐厅，感觉空间很大，可以坐大概10个人的感觉。让我们来摆看是不是。我们来实际测试看看。对。等一下要找一样的椅子。下还有一个。塞不下了，电梯都上不来了。对啊，这样好卡。我想到了，这个先搬。有什么办法呢？我们来看看他怎么做的。先这样，用长板凳比较省空间哦。再来一个小娃娃椅，儿童椅。对，儿童椅。这样它比较细瘦，可以塞在这里。然后另外一边再摆一个长条形的沙发。沙发比较不会占有空间。对，也是可以跟长条板凳一样坐很多人。可能可以挤到2个小孩1个大人，应该可以到3个人基本上。这样子。对，这样空间大多了。我们来。一样可以坐到比刚刚多的人哦。这边还可以再坐。对，这样我们来测试看看电梯可不可以上来。打得开，来看一下。打得开耶，都没有撞到，还离很远哦，都很好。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做主卧，一个有厕所的小主卧。好，我们先来摆床好了。主卧室要有床。跟浴室的东西，就有马桶，可以洗手，这是这一点。来看看它怎么摆的吧。我怎么先来省空间？来看一下，好。你用放大就好了。我要放大。我说你可以远一点。现在这边已经靠墙了，没地方放了，都走不过去了。我们来看看小环这次又有什么神方法了呢？摆上卫浴、马桶以及马桶必备的。这样好窄哦。对啊，人根本走不过去。看看这里，根本就是贴在一起。我想到一个好办法，把这个转过来，这样子，然后把床也转过来，然后这样刚好床头柜也都可以一起用，超方便。再来绑上帘子，一个帘子，这么简单，
只要1分钟就可以摆好了。来看看，简单又方便。对呀。再见喽，拜拜。如果你要摆这个有书桌还有钢琴的这个空间，休闲空间，我们可以等一下哦，可以摆这，因为这里是入口，所以你可以这样摆。然后这边你可能还可以做一些桌子啊，一些东西的，或是这里还可以当这个儿童玩的地方。我们刚刚的这个旁边也可以当儿童玩的空间，只是要小心这个电梯。看到很宽敞也会很喜欢哦。